KPL 历史击杀榜第一是谁？是如今打不了 KPL 的初晨。不少人都管初晨叫大魔王，虽然生涯至今没有拿过冠军，但初晨这几年的个人数据都不差。他曾经在 EDGM 是绝对核心，进过总决赛，在 AG 的时候还获得过常规赛 MVP 的提名。但如今初晨已经无法征战 KPL 了，只能去 K 甲的东莞 WZ 打比赛。东莞 WZ 没有世冠的比赛任务，也没有 KPL 席位赛可打，最近一直在打雷霆杯。初晨加盟之后，他们打了三场比赛，一胜难求，十个小局只赢了一局。对手 Hero、狼队和 GK 上的都是二队，但 WZ 的一队还是打不过。在挑战者杯的时候，东莞 WZ 虽然没能小组出线，但好歹也给 KSG 和微博造成了一些威胁，并且也都赢了小局。如今只换了打野和边路的情况下，实力却下滑严重。或许如今的初晨已经很难打出高水准的比赛了，他的操作没有太大问题，但和队友的磨合不够默契，也没有太强的节奏感。初晨这种偏刷的打法已经不适合这个版本了。当初 AG 放弃初晨扶正未央，让千万野王成为自由人，可能也是这个原因。明年春季赛，初晨将会代表东莞 WZ 征战 KGL， 如果成绩不升反降的话，那就真的比较尴尬了。